对对不住啊，对不住。怒发冲冠。潇湘雨歇，杨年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。八十里路，绝不绝。刀剑白了，少年头，空悲切。进汤池，牛豆血。陈子焕，磨拳面。下长驱踏后，贺寒山去。壮志饥餐。征可以，匈奴雪，待重逢，生生旧山河，好天气。第一次演员给观众鼓掌，我是不是有点多余了？不是，我就说这都是电影的名字吗？那你给挣多少钱啊？满江红诗词嘛。我要搭上我没上过学。哦，这是满江红的诗词啊。对呀、啊，这是您的台词啊。不是雷佳音台词。您背人家林佳音的台词干、啊、什么嘴？什么嘴？我雷佳音啊，雷佳音啊，秦桧嘛。你背人家台词干什么呀？我没背，人家背的呀。这你们背人谁的粉丝啊？你捧谁来的呀？嗯？行了，今天使了三段太累了，我实在蹦不动了，我跟你说。来点什么呀？嗨起来嘛！嗨起来，对，必须得嗨起来嘛！大家伙买票了，咱对得起人家呀、啊？没错，没错。其实我跟我哥合作，啊，虽说我比他还大三岁啊。三岁吗？哎，无所谓，无所谓。啊，您，但是呢，咱规规矩矩的，该叫师哥叫师哥。但是我是常年是喊彪哥嘛。啊，对，嗯，我们是。他媳妇我也喊嫂子，他喊我媳妇也叫嫂子。确实确实，这是互相尊重，人家跟我叫哥呢，这是尊重的，看得起咱，咱跟人家叫哥是应该的啊。因为什么？入门比我早啊，这也是刚才庄子健说那什么门弟子、啊、确实郭门弟子，郭门弟子也是郭门弟子。我错过了什么吗？确实也是一师之徒，进门比我早啊，他04年、03年来的，04年，嗯，我比他晚了一年多，啊，晚进门就跟人叫师哥，这个无可厚非，对，啊，对，没错吧？没错。但是，你看我哥现在挣钱了，人家就不出名，又当如何？啊，啊，不火，人家也不缺吃不缺喝。哦，要入伙了还？听出来了，实在没得聊了，就入伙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入伙吗？那聊会儿啊，入伙了。入伙、哎，有什么可聊的？变烧鸡。变烧鸡？我给拿毛巾去。变烧鸡是你能看的吗？活一个。那是缺活。没二哥不行，没二哥变不了。你拿我当二哥行吗？我确实有点二，要不哥不敢说。咱入伙吧，好吗？都行，都行，反正来了，对吧？确实是，咱不玩笑啊，不玩笑，真的。就我哥不火，人家也不缺吃喝。怎么？家里有钱啊？家里有钱啊？有点，有是不是？是，祖辈上留下来的。嗯。对不对？有钱之后体现在哪儿？嗯，衣食住行。嗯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人家来说，你看现在上台穿的这是大褂，这是工作服。嗯，到后台穿上自己的服装，一身的牌子，名牌。名牌很贵啊。那当然了，当然了，人家系那皮带，嗯，本田的。
什么样啊？什么样？本田的标吗？爱马仕？爱马仕吗？那不是？你别说这牌子，你说这有广告的嫌疑。没事，那我说出来叫蹭人家。那叫爱马仕，爱马仕，嗯，不是本田，不是不是，啊，咱就这乐福住，嗯，现在人家住那别墅，你要说住别墅，不叫有钱，咱师傅也住别墅，嗯，是，对吧？是，但住别墅不叫有身份，不叫有钱。那住哪儿啊？四合院，北京四合院。对呀、啊，那可太贵了。那是太贵，等。两年没见彪哥，你现在这种风格了，是不是哑巴呆了？哑巴呆了！嗯，哑巴呆了。啊啊！那得住别墅不叫有钱，住对，住四合院，对吧？你这四合院五环以外、六环以外，有四合院也不叫有钱。城里，对了，找对了。对了，哎，人家保定城里有四合院，保定城里那叫四合院吗？那不就房子吗？那不就哪城里？北京城里啊。对，北京城里啊。啊，上保定。保定街，有这条街吗？没有。啊，就算有吧，就算有，就算有。窦文说什么就是什么。哎，不抬杠，不抬杠。哎。人家二环里保定街，对，四合院，那这四合院讲究几进几进的院子，嗯，他们家700多斤，700多斤，哎，故宫都是我们家的了吧？这环节敢说？你不能收回来吧？哎，他们家那四合院700多斤，哎，这使你的包袱了啊，使你的包袱了啊，还是我的包袱？对。对，什么包啊？你们家里啊，院里头啊，两趟高速公路，院里两趟高速公路，其中有一趟叫两趟高速公路。哎呀，激动了，有点激动了。演一哭泣一样啊，两趟高速公路，有一趟叫不是不是不是富宝高速，对，什么高速来着？富宝高速，对，富宝高速。这富宝高速是哪儿到哪儿啊？富宝就是富宝是哪儿来的？您这尺寸还说相声呢？你父亲当保姆那屋有一高速吗？对，你父亲当保姆那屋那条高速，还有一条，另一条妈厨高速，对，妈厨高速，就是你妈到厨子那屋有一高速，是你妈，我说你家你妈，你妈，我还急了呢，我一直逗哏，我不爱听骂街，知道吗？都是我骂别人。就有的是钱，有的是钱，对，哎，别看这么有钱啊，别看这么有钱，有意思。今天是五相声，别看这么有钱，然后呢？有一点美中不足。有一点美中不足，我还给你翻译。我得沉下气来。你刚才这个气有点浮，有点浮，对，啊，累了。哎，这个有一点美中不足。什么呢？什么缺陷呢？财齐人不齐。哟，什么意思呢？这尺寸也慢了啊！你听看惊讶。哟，啊，这是什么？哟，什么意思呢？就说你们家这么有钱啊，人丁不旺，人丁不旺，人口少，对。还行啊，行，上辈还可以，嗯，上辈可以，那你的父辈来说，嗯，就你爸爸这辈儿，
啊，上辈。对，嗯、老哥仨对吗？老哥仨有啊。对，您上头有一大爷，有大爷，底下有一三叔，有，中间有一二大爷。嗯，对啊，等一等，这也是我的包了啊。我爸爸行几啊？我大爷，我三叔，我二大爷。嗯，我爸爸行几？我爸怎么这里没有爸爸呀？你找找。我上哪儿找去？我找找。不是，你爸爸是你二大爷。你过去给你爸爸是你二大爷。这不像人话吗？你管你爸爸叫二大爷？你容我说完了，容我说完了行吗？说呀，我给你时间，你说呀。你过级给你三叔了，我过级给我三叔了，我管我二大爷叫爸爸，不是，这怎么这么乱呢？过级给你三叔了，跟你爸爸叫二大爷，不是跟你二大爷的爸爸，那喊我三叔喊什么？喊三叔啊？哎，在我原来那个包袱基础上，你升级了，彪哥。急了，这是即兴的，是不是、啊？这是即兴的，原来没这么使过。没关系，我过去给我三叔了。对，喊我爸爸，喊二大爷。对，但是我喊三叔了，还得喊三叔。不是，他这里头有什么呀？有什么呀？根据血缘，血缘跟你三叔喊三叔。嗯。论资排辈儿啊，论资排啊，知道吗？跟你三叔呢叫三叔、嗯，跟你爸爸叫二大爷。还是没我爸爸呀，跟你说。有吗？你论血缘关系说，哪个是生我的呀？二大爷，你二大爷是你爸爸，明白了吗？你二大爷是你爸爸，明白了吗？你把我二大爷放下。干嘛呢？干嘛？我揪这脸不好看啊。啊，我学诸葛松。没底呀、啊，有底啊，就是我二大爷就是我爸是吧？对对，平时我喊他二大爷，对，在屋里头我就喊他爸爸是吧？对，哎，好，论血缘关系说，血缘关系，你二大爷叫爸爸，行，赶紧过，这儿过。你想啊，他大爷没儿没女，我大爷没儿没女是吧？啊，是是，但三叔不孕不育。有三叔一人不孕不育，顶多也是不育啊。就是我那意思就是没孩子。那我三叔跟我三婶不孕不育就完了，还我三叔一人不孕不育。不是，我可能简化了吧这个话。你简化了，我糊涂了。对对，他三叔简单说吧。我三叔也没孩子。对，绕过过程，咱直接说结果。啊，那就你三叔没孩子。啊，好，对吧？嗯，到你爸爸这儿，你爸爸没儿子，对吧？你琢磨吧。好家伙，这么大家也留给谁？啊，我琢磨不过来，我琢磨不过来。我爸爸没儿子。对。你才开始笑啊！你笑的是什么？是《满江红》那包袱吗？听相声听出时差来的。什么反射弧？你这是？我爸没儿子，我打哪儿来的？你看我干什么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咱这岁数对不上。跟我的意思还差点。是看你干什么啊？我爸没儿子，我打哪儿来的？捡的。你问这个事儿啊？怨我？哎呀，怨得着你？不是，怨我没说清楚。对，你说明白了啊。你听我说呀，你别着急呀、啊。我着急、啊。你老打断我。不是他老打断我。我笑得腮帮子上弄我是吧？这说你爸爸在没你之前没儿子，这意思我明白了。我父亲他没有我之前，他确实没儿子，对不对？啊啊啊！你想吧，你岳龙刚啊，
他本名我叫李国勇，懂不懂？我岳哥，老生子，他是个老生子，真的。老生是哪个？什么叫老生子？老生就是你爸爸老来得子。那直接说老来得子就完了，什么叫老生子？你是老生子，你爸爸叫老来得子。这是两个意思，我这话咱得分清楚了，这有逻辑性。你看逻辑性啊，您是老生子，你爸爸是老来得子。啊，行，然后对吧？然后呢？然后怎么？你想他爸爸有他那年岁数挺大的了。多大呀？91啊，要不97。啊，那是久得很。老来得子吗？那九度还能有孩子了吗？太大了。我发现这有个一，有个一，五一。对，五一五一五一，给他起个小名嘛，叫岳五一。我以为像劳动节呢。岳五，这我没想到，这我没想到，怎么都是岳五一？岳五一，他闺女叫岳露一。对，比较巧，这是他爸爸51岁那年。五一劳动节那天有了他，对，我是劳动成果，对，哎，劳动成果吗？嗯，挺辛苦，哎，咱不能说不劳而获，对吧？啊，对不对？我看几点了？没关系，今天咱走不了，谁也走不了。上来20分钟了，刚聊到这儿，我说的是你父亲40多岁那会儿。嗯，没孩子，哎，一个人坐在前院书房，是闷闷不乐，哟，仰天长叹，哟，壮怀激烈，壮怀激烈，这我学你爸爸的啊，啊，天哪，天哪，你看看人家这是怎么了，我这是怎么了？我爸爸怎么了？我这是怎么了？我爸爸怎么了？我这是怎么了？你这是该欠债。不是，你占我便宜像话吗？不是占便宜，我在这体会你爸爸当时的心情。体会两句就完了。想我岳不群。这一辈子休想。我爸爸岳不群有不了我。岳某某啊，这么说合适吗？合适，就这么说。好，想我岳叉叉。你爸爸叉叉，这叉叉在书里都不是好词儿，知道吗？某某写在书面上，写在字面上，不打俩叉吗？就是某某，没有叉叉，就这么说。对，就是某某某某。说出来也是某某。想我岳某某，岳某某，一辈子修桥补路，哟，做的尽是善举。为什么到我这就乏嗣无寇呢？为什么呢？老夫老妻这么多年，我们是缺了哪个德了？哎，这几句话不要紧，隔墙有耳，被你府上那小丫鬟听见了。小丫鬟听见了？对，就是佣人。小丫鬟，我懂。哎，小丫鬟隔着窗台一听，哟哟，你家丫鬟有毛病？这是丫鬟吗？这干嘛呢？这是这不小耗子吗？小丫鬟扒着窗台呢，扒窗台，哟，扒窗台，瞧啊，扒窗台听一下就完了，你就别这样。好，你瞧，哟，老员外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员外啊，这是尊称，尊称。哎，员外安人吗？嗯，哎，老员外这是怎么了？我不妨到后院禀报我家安人得知。嗯，安人就是你母亲，我妈就是你妈。嗯，来到后院跟你妈一说。你妈呢？非要到前院来瞧瞧。这时候有4个小丫鬟搀着你妈。哟，说实话啊，没有这4个小丫鬟，你妈都出不了门。这么大规矩。嗯。哟，那就说身子沉，不是身子沉。哦，身子沉啊，不是身子沉，不是身子沉。那是因为什么呢？没腿。你妈没腿。没腿像话吗？有腿吗？有腿。对，有腿。那可不是吗？有假腿。有假腿啊，真腿啊，有真腿，对，一条真腿，
两条真腿，两条真腿，对，两条假腿。你妈四条腿，那你说几条真的，几条假的？一条真的，两条都是真的，一共就两条，就两条真腿。对了，好，来在前面书房，他母亲进屋一瞧，呀，瞧我妈的模样，呀。叫唤什么？踩着猫尾巴。把猫走开啊！去，出去。我说老袁，喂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夫人呐，我心里憋屈呀。你怎么憋屈呢？我心里难受。你怎么难受了？我心里不是滋味。哎，你怎么不是滋味？你要动手，我能弄死你！动手干什么？干嘛呢？这么大腕儿了，动手！一个那么高，一个这么矮，像话吗？不是，没听清楚，没听清楚，我没听清楚，我看得清楚。你不明白啊？你妈刚进门，你妈站着，我妈站着呢。对啊，你爸爸坐着。那你爸爸都坐着。喂喂喂！恍然大悟了吧？恍然大悟，明白了。你爷爷都坐着呢。喂！那也不能悬殊太大呀。要这样，平视吧。平视，平视。啊，别学这么细了。是，老两口聊天嘛，平视。我说老员外，平日里欢天喜地，今天为何愁眉不展呢？老夫老妻这么多年，我是缺了你的吃了，是少了你的喝了，是缺了你的穿了，是少了你的带了，还是缺了你的奶哪样了？还缺你哪样了？接着往下说，我不拦着你了啊。他妈一听当时就急了，当时他妈一听完之后火冒三丈，这是三哥叫我的，急了，来自后台的嘲笑，当时就急了，急了急了，要公公在世说我们不生，婆婆在世说我们不养，不生不养啊，那是你们老岳家的德性。别看在你们家没生没养，想当初在娘家当闺女的时候，我们可没少养活。哎，小花猫，说清楚，小花猫，别大喘气。要想要儿要女，你得行善积德，你得求神拜佛，你得刷娃娃。你没什么行善积德呀、啊？哎，一句话提醒了梦中人。有一句话我没明白，什么叫刷娃娃呀？哎呦，这不懂了啊！按照现在的眼光来说。累了累了累了，这个有情可原，这个、可以原谅，对不对？对。好好，还对呢，还对，卖个票呢，卖个票，说成这样，别撺掇观众啊，你是不是啊？带动观众要退票？没有，我给提醒了。没有，我这确实是这个气也有点缓不上来。你想啊，闹腾的活都是闹腾活，前头两段。这确实这个气跟不上。行了，没人批评你。到哪儿了？刷娃娃，你知道吗？刷娃娃，不不不，对对对，刷娃娃，哎，可倒刷娃娃了。还得满江红的大姐提醒你。哎，为了你刷个娃娃，刷娃娃，按照现在的眼光来说，都是封建迷信。真的，实话是啊，你说。没有孩子啊，在过去呢，夫妻小两口啊，就旧社会那会儿都信这个啊，小夫妻小两口结婚很多年了，没有孩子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到娘娘宫里头双回一个泥娃娃回来，嗯，说日后呢就有孩子了。封建迷信。对，但是那会儿信这个，是吧？是。当时你爸爸为了你拜访过四大名山。哪个四大名山？为了你去过五台山。去过。去过峨眉山。去过。去过九华山。
休闲山有吗？去过去过，不多。啊，还去过花果山。花果山，花果山，那是拴我去了吗？你拴一猴回来那是？花果山拴着能拴成这模样来？您不说吗？老话说得好啊。什么老话？卖了孩子买个猴，就为了玩吗？这句话搁这儿了。啊，京西妙峰山呢？对，京西的妙峰山。嗯，哎，妙峰山几月初几开庙啊？他也不知道。4月初8。哦，我那版本是2月初8。行行，4月初8可以。4月初8，农历的4月初8。哎哎啊，当时他母亲打3月中旬就开始梳洗打扮。哟，这么早？为了抢烧的头一炷香，虔诚。对，当时。他爸爸给他妈准备了一辆大儿车，大儿车就是花轱辘轿车呀。行，花轱辘轿车。哎，他爸爸骑着一匹高头大马，车里边挎车辕子、羊鞭子，我，没影了。就我那头没有这个啊，没有，就车轱辘，没影了，快，不是掉沟里了。不是，快掉沟！你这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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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为什么咕噜半天？哦，因为掉沟里了。对，哦，轱辘朝上了，是这意思吗？不是，灌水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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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妈进水了。不是你妈进水，不是，不是掉沟，到那京西的涧沟，就在这圆上啊，圆回来。行，哎，到京西的涧沟，就到了妙峰山了。啊，到了。到了，妙峰山。下车一瞧，呵，这妙峰山真漂亮，漂亮，景色宜人。嗯，这月份也好，4月初8嘛，是刚开春，不冷不热。哎，山上的游人是穿流布鞋。山上的游人是穿流布鞋，依着他妈要拜香。拜山吗？土匪他就拜山呢。拜香，就是一步一个头磕到山顶。哟，话是这么说，贴身的小丫鬟是干嘛的？得过来劝劝。对，不能那样，一个头磕到山顶上得成什么样呢？说的就是，嗯，贴身的小丫鬟过来劝。嗯，什么叫贴身的小丫鬟？什么叫贴身丫鬟？就是跟你妈打小一块长起来的。哟，大娘家一块嫁过来的。哦，这么说吧，嗯，你爸爸不在家。跟你妈一个被窝里睡觉，就这么好，关系就这么近。嘿，为什么叫贴身的丫鬟呢？哎，过来劝劝大家的丫鬟。嗯，很有规矩，走路也好看，风摆荷叶一般。哟，风摆荷叶，雨润芭蕉，稳当。我给你学学怎么样？好，你们家的丫鬟走。丫鬟好。你说是我妈的老闺蜜。嗯，老闺蜜。闺蜜。怎么就一条腿啊？人家都听出来了，一条这腿一条假腿吗？过来劝。我说，老二人呐，咱不妨坐着二人台爬山虎，老娘娘也不会怪罪。他妈一听有道理，听劝吧，坐二人台爬山虎来到山顶，到了山顶之后。依着他爸爸要进山，进山就是从山上到山下一个闲人都不留了。嗯，偌大的大雄宝殿，就剩他妈一个人，他得有势力啊。哎，大伙得听他的呀。你看，光有钱不行，还得有势。是是是，要说从山上到山下一个闲人都不留了，他们家还做不到，很难做到。哎，也就是老娘娘供的大雄宝殿里头没有闲人了。哦，什么3岁的毛童啊，4岁的毛女儿啊，一个都不留。都不聊，都不要。偌大的大雄宝殿，就剩他妈一个人。哎呦，还有一老和尚。这时候庙门就关上了，里边传来朗朗的念经声。哎，留一老和尚干什么？谁敲磬，谁敲木鱼儿？他这念经呢，念求子经呢。求子经。对，嗯，行。哎，你那个有求子经吗？有啊。你那怎么念？你先念。我这个未必对啊，我那个也未必对，都是一师傅教的。好，我念念求子经啊，啊，好，来念经。
念什么经咱不知道，念完经之后，哎，老和尚得问问，反正是传来了朗朗的念经声。对对、哎、对，老和尚得问，阿弥陀佛，请问女施主到此处有何贵干？啊，老方丈，奴家想要一死，求哪儿都能死，想求一子。对，你妈也是嘴瓢了。我想想，求一肚子子。好，求一肚子子。这都什么词？求一肚子子。求几个？多要几个吗？想多要几个？就求一子就完了。老方丈，我想求一肚子子。这什么词儿？啊，就一子。嗯，行。哀家想求一子、阿弥陀佛，想要要孩子，请随老衲到禅房来。回来！这是老和尚还是老流氓啊？想求一子上禅房干什么？上禅房拿红丝线去。自己拿去，看我妈干什么？这什么表情？这都是，抬来拿红丝线，咱拴娃娃呀！啊，拿个红丝线来，开始拴娃娃。要拴娃娃可有讲究，嗯，高处有娃娃不敢拴，为什么呢？根基不稳，不好养活。哦，地下有娃娃也不敢拴，怎么呢？长大了太淘。也不好养活。对、老娘家怀里抱着一个娃娃，拴这个呀？不，这个也不能拴。哟，长大了是真龙天子，没那个命。你们家没这命，没那命，担不起。嗯，哎，你妈开始找你。那会儿你开始找我啊？哟，我的儿子在哪儿呢？哪是我的龙缸啊？哪是我的儿子？哎呦，我的儿子在哪儿呢？在这儿呢，这儿呢。找吧，赶紧找吧。找着你了，找着了，找着你了。找找去找来，找着你了。嗯，拿红丝线，好小心翼翼的给你拴下山去。嗯，哎，你说也不怎么那么巧，嗯，也不怎么那么寸。哟，拴下山去时间不长，你爸爸身怀有孕，你看，这不服行吗？不服不行啊！啊，我妈有真灵哎，真灵，我爸爸怀孕了啊！我爸跟老和尚去禅房了是吧？我妈没叫动，我爸一瞧啊，干嘛？我跟你去吧。我爸去了，没多久我爹怀孕了，是这故事吗？没想到你这表演天赋，好好好，真好，难怪你火啊，哥，真的，我就你，我说错了，说错了，不是你爸爸身怀，对不起各位啊，对不起，说错了，更正一下啊。不是他爸爸身怀有孕，嗯，是他妈身怀有孕。哎，这个事儿跟他爸爸没有任何关系。有关系，有关系，有。哎，五一嘛，对对，呵，看他妈这个肚子，这一天比一天大，一天比一天鼓。嗯，呵，他妈看着自己的肚子高兴，不服行吗？你这不服行啊，老和尚多灵啊，你老娘娘啊，对对，老娘娘多灵啊，跟老和尚没关系啊。哎，常言说得好，嗯，十月怀胎一朝分娩，嗯，到了十月头上，嗯，你呱呱坠地偏安降生，哟，吉人自有天相，那是你随风长，见风就长，见风就长，见风就长，生下来就会说话，就这么啊，生下来就会说话。对，你说什么了？阿弥陀佛。